这就是香港很著名的电车了。这电车呢，已经过百年的历史了。本来是沿着海边走的，但从前的海边呢，已经变成了陆地咯。所以呢，这个是非常便宜，但它走得非常的慢。如果你来香港的时候，一定要试试看哦。这个电车的公司呢，它一开始的时候呢，是一家法国的公司，它已经在香港呢有超过100年的历史了。那价钱呢是非常的便宜，就是几块港币，大概就是20台币而已哦。它的车身呢就有不同的广告。好了，下次见，拜拜。